今天我要来介绍的东西就是先前我们有拍过这把 AP01，那时候我已经换上了我们自制的打样枪管。那个时候打样的枪管呢，它的材质是树脂。那我们今天放在旁边这个银色的这个，就是我们做好的第一个的枪管。等一下我会全部拆解掉，然后再装上去给大家看，让大家看一下装上去这个效果如何。那它的目前颜色是铝料原本的颜色，我们没有再做任何的电镀。等到确定我们装上去尺寸合了以后，我们就会把这个颜色送去电镀。装完了以后，再来跟大家讲一下，总共我会做哪几款的颜色。那我们就赶快来装吧。那这边就是我们现在要来装的这一个枪管。那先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它原本铝的颜色，然后前面这个盖子我们有做出来，这个也是铝合金的，一样是14逆牙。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来装吧。过程中我会直接快转，因为可能会花有点久的时间。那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边，这个当时就是用喷漆的，然后它里面就是树脂的材质。OK， 那这样就分解完了，接着我们就要来装上我们的枪管。它的装法都一样。好，那这就是组装完后的样子，大家可以看到每个孔位都是准的。好，那前面这个就是已经换上去的合金枪管。那为什么会做这个枪管呢？除了它的外形是我比较喜欢的样子之外，另外一个就是它的重量感。因为这把枪它基本上都是塑胶的，那手上有原厂枪的观众，我相信你把弹夹装上去的时候，你在举枪出去时，你会发现它的重心都在后面，而没有一个平衡。你会发现前面太轻，导致你枪在举起来的时候可能会有点这样子。那当换上铝合金的枪管以后，你出枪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重量感完全的改变，它变得比较 balance 一点。我自己是蛮喜欢的，它也准备要上市了。我们这一次做的这个东西的数量没有到很多，你们目前看到的这个颜色是铝的原本的颜色。这个产品总共会有3个颜色，一个是金色、黑色还有银色，总共会有这3款颜色，那数量都不多。之前有在询问的人，可以在 Instagram 上面私讯我，可以准备开始预购了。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做的铝合金枪管，它的挖孔位置、尺寸都是吻合的，包含下面你要锁铝骨也都行。然后盖子的部分我们也是做铝合金的，所以整支前面的枪管都会是铝合金。那这个是我们目前做出来的第一个款式。那另外一个就是之前我开箱介绍的，也就是我箱上原本装的那个挖孔样式，到时候也会做。那这边都开放预购。我会在底下再打你要预购的方式以及颜色的选择，我会有一个固定的格式给你们。那你们在 Instagram 留言给我，这个东西的数量真的没有到很多，要的话可能就要快了。有兴趣的观众可以再告诉我你想要什么样的颜色跟哪一种的款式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咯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